伊甸基金会今年头一届伫南部培训一批修补人家厝的罗赖吧技工，这技工呢，先爱学做土水补坑甲油漆等等的技术，而且爱先去精修九曲洞的教堂，学习整修厝的技能，未来也挺好帮助弱势家庭。日头赤呀呀，老师手提红门头甲棕榈仔，教学员要安怎擦油漆，保壁倒必顺。学员不管日头有偌大，拢真认真的听。这阵参加技工培训，因的职业拢无共款，有老师、退休的妈妈等等。不过大家拢是有一粒善良的心，是想要帮助弱势才会来参加。其实我以前嘛是做侪人甲我帮助的，我希望讲我有机会嘛当去帮助别人。甲我同款无方便的人，伊若有需要的时候，我嘛会使甲伊斗相共。伊甸基金会今年是头摆伫南部培训修补厝技工，因合作罗赖吧技工2届课程，包括土水补坑、态度的打法、甲油漆的技巧。课程结束了后，这21位技工会先修补这栋50年历史的九曲洞教堂。除了修补壁倒的壁顺，嘛会甲便所整修做无障碍便所，通好时段使用。不管是年龄层有男的、女的，或是年龄高或低，对这个活动的参与度都是很高的，因为他们希望说能学的这个技能以后去帮助其他的人。以后就会帮一些老大人修理家己的厝，像迄老大厝可能内底一些便所啊，或者是讲壁嘛，可能需要帮助安尼。伊甸基金会表示讲，因为4月底冬，地处南部有侪老厝等待修补，未来阁会有油漆、土水、水电甲别工的课程。按算年底，到时南部的罗赖吧技工就会当去服务高雄甲屏东的弱势家庭。记者钟义辉、邱昭勇高雄报道。